在5月6号的时候呢，我把我一颗水培的菲欧娜改为了土培，因为大家总是说这个水培的多肉改土培没有成功过，不发根，基本上最后都是死掉了。然后我就记录了一颗菲欧娜的上盆的成长过程吧，给大家记录了一下。现在呢是8月份，刚好是2个月的时间，这个多肉呢已经完全覆盆了。我给大家提一下盆看一下，看轻松就提起来了，它是不会掉的。成功了。当时水培改土培的它呢，我在修根的时候，我觉得那个根啊还是稍微留的有一点点长，是1厘米左右。然后呢，这次我又重新修了一个，把这颗水培的白月影呢重新修了一下。因为前一段时间可能温度太高了，那个水太热，然后叶片呢总是在化水。这次呢，我直接把它薅光了。现在大概就是半个月的时间吧。这个根系就长出来了，我就直接把它放到花盆旁边了，就把它放在了这个小空隙里，然后它自己通过这个花盆里面水的湿度自己就发根了。现在这颗白月影的状况呢，如果你想土培，就可以直接种到土里面；如果想继续水培，就把它放到水里面就可以了。水培的多肉想要改土培，一定要注意那个根是必须修的，如果不修太长的根系它都粘在一起。后期是影响新的根系生长覆盆的，所以一定要把它剪掉，全都剪掉，哪怕你不留，它也会发根的。而且上盆前呢，这个水培的多肉一定要给它多晾晒，那个根系上有太多的水分呀，它不容易干，晒个4、5天、7、8天都是没事儿的。现在呢还是伏天啊，比较热，然后这个操作呢尽量还是在秋天来进行吧，现在不太适合。